不是我不帮你，我跟夏姐也谈过，那民意舆论对于判决的影响有时候决定性，揪出宋晓光那是顺应民意，给王有喜改判，给钱建良翻案那是逆民意而动。你自己不也说你公诉时候全场鼓掌吗？你说怎么弄啊？袁律也这么想吗？啊？他哪有我这么鸡贼呀？他书生气太重了，你骨子里还是个少年。我跟你说，有时候我替他接案子吧，我是在保护他。以前打官司就没赢过，你说这2年胜率高了1倍，你以为他突然开窍了？那还不是我暗中替他保驾护航啊？我找一些顺势而为的案子给他接。兄弟，你说我容易吗？我还得挣钱，我还得哄他。那你那么累，别跟他干了呗。你这能力，你自己开个律所不一样挣大钱？念旧嘛，就这一个缺点。老杜，你要是说你爱钱，这我同意。但是你要说你只认钱，那我可不同意。一个只认钱的人，不会往心里塞石子儿。那他啥都跟你说呢？你想接这个案子，我们都知道。我先回去了啊。袁律，您真的是最后的希望了。我知道这个挺强人所难的，可但凡还有别的办法，我也……陆泽明跟我提过这个案子，我给拒绝了。但是我没有想到他背后做了这么多功课，我鞋里面塞石头，很用心。按理说这种不赚钱的案子，他不喜欢接呀。那为什么还费这么大劲？他其实就是在做过研究分析之后，觉得翻案的可能性不大，所以不愿做无用功。判断是对的，难度确实非常大，非常大，非常非常大。你吃花生吗？袁律，我知道做无罪辩护的可能性很小，但哪怕是能改判死缓呢，也算是我们能做的一点点。行了，很晚了，你早点回去休息吧。那这个案子，在下同志，情况我了解了，你的心情我也能理解，但是我什么都不能答应你，而且今晚我们没见过，好吗？喂，谁呼0487啊？一位姓袁的先生让您买点啤酒，赶紧回去找他。老板，这是哪有商店呢？这都几点了？啥事儿啊？哎呀，你啤酒买了？砸人小卖部门高价买的，怎么这个点想喝酒啊？哎，睡不着。咋睡不着了？不知道，想聊聊天。聊聊呗。小明啊，那天我跟你说到我接案子有我的价值标准。啊，很爱听，很受教。爱听啊？好，那就聊一聊关于我们为什么要当一名律师。谁聊？
袁一方律师已经答应接你这个案子啊！从现在起，你要振奋精神，相信法律，其他你就交给我们，好不好？两位律师，真不是我干的呀！我好好的，我杀他干嘛呀？我们分开的时候，他还活得好好的。哎呀，行了行了行了，我们知道不是你干的。你们真的相信我？我们相信你没用，还得让法律也相信你。都喝上了，喝了。给你倒杯水。喝。先看看，再去倒一杯。我看着干嘛呀？看看呗，没事儿。新闻传媒，我了解这个干嘛？这是我们学校新闻传媒的研究生的资料，突然找了挺长时间。考研资料，为什么要考研究生啊？你说你最近对你工作也不太满意，干的没意思，我想着没事儿看一看，考个研究生玩一玩。不是，我跟人打听了，说现在新闻传媒行业的前景非常好。你说这万一考上了，留在北京工作机会也多。我为啥要考这个研究生？重点来了，前段时间北京有消息，说最高法正在开展几项专项工作。从各地调一些理论基础好的、办件丰富的审判员。我今天投资料，说机会很大。所以你都想好了，你要去北京，所以让我考研，你这是来通知我？是通知你，我想跟你一块儿。哦，北京对我很重要。不管说是想改变一点什么，或者说做出一点成绩，但是没有意义，只能回北京。你把刚才他说那几点再补充进那个上诉状里啊。然后今天下班之前必须交到法院。好，明天我先回北京，等着二审开庭。我也和你一起回去吧。你不行啊，你得留在省城啊，你得盯着省考院啊。一旦他们不开庭，你马上通知我，我立刻飞过来。死刑案件应该会开庭吧？那明文规定的。按明文规定来的话，咱们至于这么忙吗？哎呀，我这北京好多事儿呢，那施耐尔那合同一直没签呢，白花花银子没到。那这怎么办？你不能把什么都撂给我呀？还有是谁非让我接这案子的？您自己呀，您不嫌难受啊？大半夜2点非得拽着我唠什么律师的使命、法律人的良心啥的？谁呀？你呀？那个我问你，那是谁让那个夏什么杰半夜来找我？哎呀，真不是我。那不是你，他怎么知道我房间号？你留下来，你记着啊。如果省高院不开庭，只做那个书面审理的话，那我们跟钱新良一点机会都没有。还有盯着宋小光那个案子什么时候开庭？你开门。没锁啊。现在继续开庭，经滨江市人民检察院补充侦查，决定将姚波流氓团伙案重要成员宋小光缉拿归案，
合并审理。带被告人。怎么才5年，师傅？咱们就按办案来说啊，他们呢确实是糟蹋了数余名女性，但这些女性的情况呢也各有不同，有些呢属于卖淫嫖娼，有些呢属于你情我愿，真正属于强奸的只有2起，而且这个宋晓光也都没有亲自参与。至于暴力行为、敲诈勒索，也没有出人命，只有轻伤。一个女青年被他们逼到自杀，师傅您这么说，想了大众吧？根据咱们现在提供的材料来看，这事儿很难界定的。而且呀，这个宋晓光家已经积极的进行了赔偿，人女方家属也表示了谅解呀。乔家根本就不差钱，谈不上什么谅解，肯定是被逼的。我们现在能够把宋晓光从精神病医院给揪出来，让他站在被告席上，这已经是不小的胜利了。况且他爸现在正在接受纪委调查，你还想怎么样啊？我觉得宋晓光该判死刑。我先上趟厕所啊。上厕所。那个叫袁一芳的律师，是你拆队来的吧？差不多行了。我们这些老同志在你身上能够看到我们当年的影子，大家都很欣赏你。你以后还得在滨江发展呀。您扯哪儿去了，师傅？您看之前王有喜的案子也是按流氓罪起诉的，人判的比咱重多。你这话里话外的意思，非得判他死刑啊？我没有要判他死刑，那5年是不是有点太……我从不评价别人判的案子，就算在我看来，那个案子判得太重。你知道吗？现在全院上下，包括江院长，替你担着多大的累呢？不要以为自己手里有点权利，想怎么使就怎么使。死刑啊，那是说判就能判的吗？师傅给你句忠告：干咱们这行，无论是办案子还是做人，都要留点余地。下面呢，咱们合议庭统一下意见。杨姐，您的意思是？我听你们的。小玉，同意。那几个案子咱们过一下。是。徐姐，我来问一下，我那个案子怎么决定的？抗诉吗？你的任务已经完成了，其他事儿不用管了。我得管啊，徐姐，那是我承办的案子。检委会经过慎重研究，决定不抗诉。
不抗诉了？那明明判重了。小陈，领导考虑一件事情，不光要考虑到个案，更要考虑到社会效果。这个案子虽然判决的结果过重，但社会反响还是很积极的。公安那边反映，最近社会上打架斗殴的都少了。如果我们再抗诉，会激起什么样的反应很难讲。不过，我们会和2审法院沟通一下，看看能不能留点余地。那2审一旦要是维持原判了呢？他们罪不至死啊！当初公诉的时候，你怎么没想到？小陈，你可是个检察官呐！哎，你这是长途。喂，袁律，省高院决定不开庭了，要书面审理。我就猜到他们会这样。你在这等着，我明早就飞过去。喂，啊，一中啊！哎啊，谁？一壮，给我。我跟儿子说2句话就不行了。这是郑晚打电话过来，肯定是找我有急事。你说，你说。一中啊，是不是你那个案子？我先跟我妈说说话。哦，等会儿，找你的。哎，一中，你要没什么事儿呢，你跟我念叨念叨啊。但是呢，你要是有事儿找你爸，你就跟他说，他可挂着你呢。我过2天回趟北京，我看看你们去。哦，好啊，你回来，妈给你做好吃的。就这事儿。喂，一壮，我说过，作为一个法律人，一个检察官，把自己的精力和愤怒投射到某个具体的案子上去，不是一件好事。当我们在讨论一个法律问题的时候呢，我们要有一种，比较怎么说呢？要理性。作为你的父亲啊，我是完全信任你的任何决定。我只是希望我们在讨论问题的时候，能够用一种理性的、尽可能细致周全的方法。你放心，我不会再说什么等一等啊，要有耐心啊，别没出息啊之类的。你的人生是你自己的，我只是……我可能杀人了。啊？你说什么？你怎么了？辞职，就因为这个案件。对。讲实话，这个案件对我刺激还挺大的，但也让我发现了我的问题到底在哪儿。我觉得我和一个成熟、
合格的法律人之间还是有一定差距的。我应该回学校再学习学习。我当检察官这么多年啊，我发现大家都嫌这个正义之剑不够锋利，但是很少有人意识到，不能收进鞘里的正义，你随意挥舞，很可能就伤及无辜。啊，当然我不是说王有喜夫妇无辜，我始终认为说检察官不能太年轻了，因为干这行就离不开常识。你理论水平是没有问题的，你欠缺的是对社会的认知和人情世故的理解。你应该多历练历练。师傅，那您的意思是？一中，我跟你直说吧，你心思太重，有时候用感情用事又太理想化。刚才你说回到学校，我认为是比较不错的一个选择。哎呀，挡不住啊！他都来好几次了，我都跟他说了。哎，袁律，我这交涉呢，在这儿等着。我那个我，嘿，喂，你贵姓了？我袁一方啊。哎，你怎么抢电话呢？你这么不讲礼貌呢？你，我是上诉人钱学良的辩护律师啊。喂，我是袁一方律师。哎呀，这暴脾气，跟谁都这样。这意大利一不都是这样？实在不好意思，太麻烦了，太麻烦了。那回。不好意思，二位久等了。哎，沈班长，哎，岳老，我姓乔，其实我也算是您的学生。啊，您教书那会儿，我有幸旁听过您的课。乔审班长，那恕我直言啊，这么大的死刑上诉案，为什么不开庭审？哎呀，两位先坐下来，你坐，我慢慢讲，慢慢讲。我站着听，我站着听，我站着听。情况是这样啊，这一来呢，最近案子积压的太多了，实在忙不过来。这二来呢，其实这个案子我们早就看过了，事实比较清楚，证据也很确凿，还没开庭审呢，还没听到我们律师的意见就这么肯定？可是你们的辩护意见已经交上来了呀。之所以要开庭审理，就是要公开证据，经过质证来明辨是非，弄清事实啊，对吧？如果只看辩护意见的话，那一审是不是也不用开庭审了？袁老，我这么跟您说吧，这是集体的决定。这样，我把您的意见带回去，行吧？好，谢谢。那你不妨多带几句话。我们认为这个案件疑点很多，一审判决问题很大。如果二审不开庭审理的话，我们将向最高法申诉，并向社会公开。小沈班长，我们不光是为上诉人钱兴良说话，也是为法律说话。希望你们能够慎重考虑。哎呦，袁老，袁先生，我一定转达，并且积极争取开庭审理。好。大家看啊，上诉人所住的下水村到第一现场的距离不到3公里，但这中间有条河呀。上诉人钱新良和被害人于三花都不会游泳，他们想要从下水村到达杀人现场，必须要绕过这个远于5公里的浮桥，再折返大约3公里才能到达小树林。我们查了气象记录，案发那一周持续高温，温度高达35度到37度。湿度超过60%，闷热的像个大蒸笼，你这对谁都难受啊。那我想问的就是，与上诉人谈了离婚又大吵了一架的于三花，到底是什么理由让他心甘情愿顶着酷暑与上诉人走了那么远的距离呢？据一审公诉人所说，钱新良甚至还带着一把菜刀当凶器。可钱新良整个夏天惯常穿着是普通裤子和蓝色的的确良衬衣。那这把长320毫米、重400多克的宽背菜刀，它
他藏哪儿了呢？还有他为了抛尸准备的3条尿素袋，就那么拎着吗？不奇怪吗？不可疑吗？不可笑吗？难道于三花就感觉不到蹊跷，感觉不到危险吗？你胡说！你是收了昧心钱了，我闺女就是他杀的。好，停席。先别说了，注意法定纪律啊。接着说吧。好，就算钱新良巧舌如滑，骗了于三花，他把刀、把袋子都藏得天衣无缝。那我们来算算时间。10月中旬，凉风习习，我一个健康的男人，快速走了16公里，不停留，不作案，总共花了3个半小时。啊，注意啊，我说的是理想的天气，理想的状态。于三花那天穿的可是半高跟皮凉鞋啊，加上杀人、分尸、抛尸所有的工序，需要的时间合理估计至少要5个半小时。而且我们有证据证明，钱新良在案发那几天因为足底挖鸡眼而感染，行走困难。我跟大家解释一下，什么叫做鸡眼啊？鸡眼就是足部与辩护人，不要展开描述性的解释，说重点。好的，审判长。重点就是我模拟他生命的状态的步数又重新走了一次，加上作案时间，全程总共需要9个半小时。有证人证实，于三花是下午2点前后进入到下水村，就算他脚不离地，立刻跟钱新良走了。钱新良干完所有的事儿，瘸着腿，摸着黑，回到村子最少要晚上11点以后。但是多人证实，案发那几天，钱新良晚上6、7点就在村口打牌，根本就不具备作案的时间。更何况，死者身份鉴定本身也存在疑问。他胡说，他胡说呀，他胡说呀！青天大老爷，你们不能听他胡说呀！法警，我闺女就是让他把家属杀的呀！带离法庭。警察，你们请你们理解一个当母亲的心情吧。审判长，我们不说话了，我们相信法律的公正，我保证不说话了，不说话了。辩护人，请继续。尊敬的审判长、审判员，今天我们在这里审理的是一件杀人案。上诉人在一审的时候已经被判了死刑了，可以说现在他的生命就攥在台上3位的手里。死刑作为刑法中最严厉的刑罚，它直接以国家的名义结束一个人的生命，所以我们一定要慎之又慎。在死刑的案件中，我们不能满足于事实基本清楚、证据基本确凿，而是要做到事实确实清楚、证据确实充分，并且排除掉一切合理的怀疑。那本案达到这样的标准了吗？各位都是经验丰富的法律人，如果在事实证据模糊不清的情况下，我们判上诉人死刑，那我们将如何自处？又如何对得住头顶上这个国徽？你们俩说一下各自的意见吧。证据是有些问题，今天辩护人提交的新的证据也很有力。要是按示意图所示的话，钱新良是没有办法完成作案的。搭车有没有可能呢？他自己开着手扶拖拉机呢？骑着自行车带着于三花呢？要是有这些交通工具、菜刀、3个尿素袋，还有最重要的时间问题，都能够得到很好的解释。但是没有证据证明他用过呀，那也不能排除他用了。哎，你们觉得这个案子有没有可能判他无罪？无罪？
影响这么大的案子，我是觉得它的可能性很大。可能性，我们现在讨论的是确定性。但是还是有存疑的地方。万一，我是说万一啊，判错了，那我们可就没有退路了。我建议留点余地。准备开庭吧。本院认为，一审判决事实认定清楚，但量刑不当。本院判决如下：撤销滨江市中级人民法院滨刑初字第239号刑事判决。上诉人钱兴良犯故意杀人罪，判处死刑，缓期2年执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本判决为终审判决。现在闭庭。这不公平啊！青天大老爷，这不公平啊！他该死啊！青天大老爷，这不公平这不起码保住一条人命吗？咱这也算阶段性胜利了，是吧？刘哥，你这次挺棒的，以后可以独立辩护。那不行啊，你不在我心里没底呀，你得在呀。我老了，一罪从轻到一罪从无，一字之差。还不知道蹉跎多少年呢。我是怕。你老啥呀？不是，你怎么还能没信心呢？那你不干了，那我也不干了呀。我不就喜欢你那屡败屡战的劲儿吗？我上大学，我就是因为看你当律师，我才想当律师的呀。你怎么能说这话呢？我是真怕我见不到那一天。有啥见不到的？那不有我了吗？咱俩就一起看呗。干啥呀？你起来！你不说你是悲观的乐观主义者吗？你起来，你乐观乐观。你说你这么大岁数，你钱你挣不着，净说这丧气话呢？怎么？谢谢。不客气。什么不客气？高兴回复，应该的。你和梅芳最近相处的怎么样？还好。小夏，我理解，你对那个案子有情绪，可省高院没发回来让我们重审，这说明什么？这说明咱们的工作做的还是扎实的嘛。二审及终审，钱兴良这个案子到此为止，他能保住一条命也算对得起他了，你就别多想了啊。改判死缓，就说明高院也认为这个案子有不确实的地方，他们是在给自己留余地。不然呢？判无罪？哼，换了谁敢下这个判断？我就敢。我要是高院的审判长，我就敢，我就判无罪。
还是年轻啊，希望你到我这个岁数时，还有这个胆量和气势。庭长，我想辞职。啊？你再说一遍。我认为我的能力和勇气不配当个审判员。胡说！你这是在自我感动，在做戏给自己看，在跟院里边撒娇。是，目前我国的司法现实就是如此，个人能改变的确实不多，但是一个个的遇到挫折就都打退堂鼓，不是更没法改变吗？你这不叫有勇气，叫没出息。小夏，我们大家对你是殷殷期待，成为一个合格的审判员，今后要经历的太多太多，你这才哪儿到哪儿啊？好多法律人的工作难度，你是无法想象的。我知道。你不知道，人不设身处地，是不会感同身受的。这样吧，先给你放个假，等你回来，再来跟我谈。谢谢庭长。谢啥？你这3年没休的探亲假，我都给你攒着呢。虽然纪律不允许，但我给你申请破例。来，喝呀！你的案子是个悲剧，你辞职了；你案子也是个悲剧，你也辞职。这也说不上是喜剧吧，但我也没办明白，是吧？我怎么辞职？我没有办法辞职，我家在这儿，我有家人在这儿，我怎么辞职呢？我没有办法。那院里边说什么都有，说雷声大雨点小，幼儿园。说你这不就给宋小光挠个痒痒吗？5年怎么判的你？说过什么沽名钓誉？我有这个能力吗？我沽名钓誉？我想给他一个死缓，张德山同意吗？院长能同意吗？扬州有什么打算？我想去趟别山。去看看绿慧。你俩最近联系了？就突然想他了，想去看看他，想跟他说说话。听说他们那条件特别艰苦，跟复兴差不多。我想去看看他是怎么忍下来的。行啊，我跟你一起去呗。去，都该去。于大审判长，天哪！哎呦，乔总，哇，哎，我一直都想找机会谢谢你。别，真的，你这案子判得好，真的特别好，太不容易了，真的是辛苦了。我能不能坐下来敬你一杯？请坐。
这么大一个流氓团伙的首犯，这么大一个衙内，居然能让他给送进监狱，真的太不容易了，太辛苦了。我能敬你一杯吗？来。这一杯敬我女儿。应该。你还记得我女儿吗？记得，当然记得。天哪，这好酒啊！我刚才泼的是这么好的酒啊！宋小光他妈送你的，还是他舅舅？天哪，我才反应过来，你们这是庆祝呢是吗？还是在商量下一步怎么做？如果我没说错的话，宋小光过几天应该能保外就医了吧？在道别，时光也。样的梦，守候有。昨夜。